Hello，跟你们说一下，我走了。啊，你现在就走了？我去审车去。那，啊、给你这个火锅底料。不用不用，我车上一堆。这个是成都的朋友给的，之前给的好多好多。我也是车上好多。嗯，你拿着吧，这个是清油的，不上火。行行行、啊。你要走了吗？我去先去审车去。不早了。啊，等到时候在丽江再见呗。好的好的。行，我给斌哥打个招呼。准备准备，哎，走了。啊，我去先去审车，再不去的话，人家下班了。行行行行，车慢点。行行行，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。好好好。很快，一个多小时吧。这儿到昆明近吗？对。只能在那昆明那边才有 4S 店吧。哦，哎，你是不是去丽江也有 4S 店？但是我已经，提示更换机油已经400公里之前提示了。哦。我又从那边跑过来400公里了，再跑回丽江又500-600公里，1000公里，要坏掉了。对啊，那行，公里数设定了，这就要你提示一下。但是他跑是能跑，他只不过不是说没有了，他是该换了。不过也是啊，你跑到那边要你那个车多少公里保养一次？10000吧。哦，10000，那行，保养一次能跑好久。对，我也就10000，我也10000。你拿吧。不用不用不用，真的这不够了。拿着都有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大家都有。这个茶是那个什么？叫什么？到丽江还见了吗？这么客气，搞得跟……这样我们不在的时间，你就喝着茶想我们就好了。也就两三天了。哎呦，我车上没什么东西，送给你。没有。那行，那我先过去。好好，咱们丽江再见。拜拜。好好好，拜拜。那个你就开出去吧，不要管了。没事，我到前面老钱一付嘛。你就说跟我们一起的，你别管了。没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出发前往这个昆明的这个依维柯 4S 店。为啥呢？因为我的车在路上就已经提示说，400公里之前就提示要换机油啊，到保养的时间了。然后它的那个灯也已经亮了，但是呢，它只是说是提示到保养的时间，并不是说它机油没了。所以我就从那边开过来，想着我一直预定的也是在昆明去保养。所以这次刚好忙完，然后我们现在出发前往昆明的 4S 店去保养我的车。我们找了好几家，还找到这一家依维柯 4S 店。这是个大通，如果月龙他们在的话，保养的话可以直接在这儿。我们现在已经把车放在那里了，需要一个多小时的时间。然后今天找了两三家这个依维柯的 4S 店，有两家都倒闭了，找了第三家，现在已经下午5点多了，然后才找到。一天没吃饭呢，本来想着一个多小时到这边 4S 店然后吃，结果一天都没吃。趁着这会儿他在这个保养车，我先去吃饭，先去找个好吃的。在这看着视频，然后我的饭来了，苦瓜炒鸡蛋，然后还有一个爆炒肥肠，不错吧？一个人两个菜。我就打扫卫生了，你们再坚持一下啊！肉片呢？小喵，香儿在这看着我，坐，坐下。这个爆炒肥肠来了，有这种小米椒。粉肠，它还不是肥肠，是粉肠，青花椒，应该很好吃。两个菜，一碗米饭，开饭开饭。54。54。嗯，我有。有54。好了啊。好了，我们吃饱喝足，54块钱一个肥肠，一个粉肠，然后一个苦瓜炒鸡蛋。现在我们去看一下我们的车保养完美。我们已经到了这个检车的地方，维修不是保养车的地方。啊，我的车还在弄着呢。哎，往外倒了，是不是弄好了？哎。我的车出来了。
了，我们的车已经检完了，看我们今天花了多少钱。换了一个依维柯 F1C 国五发动机油，两瓶，一瓶196，392元。机油滤清器56，柴油滤芯94，刹车系统清洁剂36，滤芯组件128，AD02 粒子过滤网，空调滤清器50，我们总共花了906元，906块，比依维柯稍微贵，就是比那个上次在格尔木稍微贵一点。我们现在出发，向快乐出发，导个航，大理。我们再次出发，我们今天肯定赶不到，但是我们走多少算多少。好喽，我们出发。哎呀，换完机油保养完，这一打火的感觉顺畅，就是那种非常顺的那种声音。上这个大坡，好大的一坡呀！感觉机油换完车都有劲儿了。